大家好，我是 Rayma， 今天非常獨特的就是跟大家試 ASUS 的 ROG Phone Republic of Gaming， 還有我們也有全副武裝，他其他的配件都有的，之後今條片就會詳細跟大家試試的，事不宜遲，開始。真的不可以否認 Gaming Phone 在近年是非常之興起，而 ASUS 的回應就是出了這部設計非常之獨特，而且有獨立的風扇散熱系統的配件，以及有 controller 手掣給大家選購的組合。虽然仲系 Android 平台，咁但系相信打机体验就会变到截然不同嘅。而同其他手机完全唔同嘅，当然仲有佢嘅设计风格以及佢嘅设计元素。如果大家系一个商务导向、商务化嘅用户咧，咁相信呢个设计就好难去说服到你。但系相反，如果你系一个职业嘅 gamer， 或者系买呢部机系做副机，专系用嚟打机嘅话咧，咁呢个设计就非常之独特，而且一望落去咧都觉得佢系有质感。有翻咁上下級數嘅旗艦手機，呢個感覺好大程度就歸功於雙玻璃面加金屬邊框嘅設計，而且佢嘅機背雖然有好多棱角嘅線條比較突出啦，咁但係其實骨子里咧係大家見到有唔同折射效果嘅時間，有散光效果嘅塗層，比較類似當年 Galaxy Note 5嘅原光效果，同時間有好高嘅品牌辨認度啦 ，ROG 嘅 logo。而当我哋再仔细细心咁去睇机背下半部嘅地方，亦都见到有细字隐约咁写住 Republic of Gamers。而讲到一啲细字嘅部分嘅时候，佢嘅做工都非常之精致，尤其系背面 3D 玻璃面板同金属边框嘅缝合系完全冇落差噶啦。而再去到相机以及指纹扫描器有互相呼应，带有棱角嘅设计，相机突出嘅幅度就非常之微，要赞嘅。咁而但系指纹扫描器，个人就觉得系可以阔多少少。而在设计上的一大亮点就当然是大家都看到了，就是色发光 ROG 的 logo,RGB 的 lighting。如果大家趁回 ROG 的 keyboard, laptop, mouse, 甚至其他的 accessories 的话，那它的连贯性是非常之高。只去到前面正面同样有非常之抢眼同色橙色的双前置喇叭，亦都有非常之突出的棱角设计。由于它都比一般手机的双前置喇叭的设计是更加长阔，所以看起来是非常夺目抢眼的，但是在正面就没有任何的 branding 的 logo。 至于其他的硬件部分，在底侧大家就见到有 3.5mm 耳机插口，以及是偏左的 USB-C 插口，这个设计主要是迁就它的手掣的连接。而在左侧大家就见到有个非常独特的 port， 主要给大家连接到 AeroActive Cooler 以及是其他的 dock，又或者可以在打机的时间用左边的 USB-C 插口去充电，那就不会卡住大家的手去打机了。整体这部手机的设计，无论是背面抑或去到正面，都有非常独特和抢眼的棱角线条以及是撞色的设计。机身双玻璃面加金属边框的做工亦都有无可挑剔的水平。唯一值得要提的就是虽然机身有 water resistance， 但是就并没有 IP rating。一般落雨濕少少水就唔需要太擔心嘅，咁但係就唔建議真係浸落水啦。好啦，咁有非常之獨特同靚仔嘅設計同頂級做工，大家就可能為緊保護機身，尤其係螢幕咧就煩惱中。而大家見到而家其實喺螢幕上面就已經貼咗大家都多次聽講過嘅 TriSkin 全貼合手工玻璃貼，佢係我用過咁多嘅玻璃貼之中最能夠保留翻原有顯示效果嘅螢幕玻璃貼。如果大家想保护到 ROG Phone 5的荧幕的同时又不牺牲非常之靓的荧幕显示效果，那就记得在下面影片描述的 link 查询。去到 ROG Phone 5最大的重点部分，当然就是它的系统功能以及操作体验效能等等。预载的系统是 Android 8.1.0， 而但是它的系统操作界面就已经融入了非常之多的手势操作元素，包括向上拉就有 App Drawer， 而向下拉就有 Notification Drawer。基本上隻手是可以不用動，大部分時間在螢幕的下半部就完成了大部分的操作指令了。同時間在機背的指紋掃描器都同樣可以支援做到將 Notification Drawer 向下拉的手勢，或者向上縮上去。另外再深入地去到 Settings 上面的 Advanced 目錄，都再有更加多的手勢操作指令，以及是其他一系列早前在其他 ASUS 手機都見過的功能，包括 Twin Apps。至於針對 Zen Motion， 主要大家就可以 Double Tap to Wake and Sleep， 或者是反轉靜音，以及是其他可以在待機的時間寫英文字母，直接就進入相關的 Apps， 而這些 Apps 都可以自己選定的。大致上跟其他早前評測過的 ASUS 手機都沒有什麼大分別，在這裡就不再深入跟大家分析。反而 Navigation Bar 的設定就都挺獨特，除了大家都用慣用熟的虛擬導向建立之外，大家還可以將它隱藏，
而它的手势操作就不是 iPhone 导向的，反而是大家用开的位置向上拉就可以用回相关的功能，达到了相关的指令之后就会即刻自动隐藏回，非常之喜欢这个操作。另外除了指纹解锁，大家亦都可以用非常之快速的 Face Unlock， 而但是这个 Face Unlock 就只是支援 2D 的 Scanning， 并没有 3D Mapping， 所以它虽然是快，但是安全性就视乎大家需要而选择使用了。好了，至于接着下来就跟大家看 ROG Phone 最独特的功能是它的 Game Center。首先在主页大家就会见到有 CPU、GPU、RAM 以及 Memory 的状况，跟着有 Game Genie 的功能，而这个功能等间会独立跟大家再看的。跟着下去大家就见到有 Game Profiles， 针对每隻游戏大家可以设定 Memory Cleaner， 将背景的 RAM 都释出来，令到游戏的体验更加顺畅。将处理器的效能最大化，将它的频率都锁死在最高，就确保不会有些 frame drop 或者其他窒机的情况。亦都可以针对个别的游戏将荧幕的 refresh rate 是由60切换到90或者 set 回60都得。其实都不需要去到打机，在普通的界面操作就已经可以感受到90 frames per second， 明显比60 frames 是更加顺滑。在这条30 frames per second 的影片就很难去展示到给大家看，但是相信大家有机会玩到真机的话，那90 frames per second 的流畅度绝对大家是感受到的。其余设定还有 anti-aliasing 反锯齿的效果，令到画面更加顺滑，以及是 no alerts， 就可以在打机的时间不受干扰。跟住是都几独特的 air triggers， 可以在打机尤其是枪击 game 的时间，可以在荧幕的左上方和右上方的金属边框位置用少少力就可以做到 LR button 的功能，大致上和 HTC 的 EdgeSense 有少少相似，但是它的作用就很不同。对于打机的表现有没有作用呢？那就第一大家要习惯了先，而第二就是的确它是可以 free up 了荧幕的部分位置，不需要去阻住了大家视野，但是对了，它的准确度呢就视乎大家的习惯。看我朋友玩这部机呢，最大的作用似乎是大家可以一路转视野转角度的同时就去用 LR button 做到射击的动作。至于回到 Game Center 的其他功能，大家就会见到 Fan Speed， 而这个 Fan Speed 是大家必须要透过连接 AirActive 的配件就才可以 unlock 到这个功能。而 Fan Speed 大家可以由系统自定自动的控制，亦都可以手动设定 High Low， 有四个不同的格去选择。摆在手心使用的时间或者是打机的时候，都明显感觉到它是不断地喷一些冻风出来，而它的风声大家都可以听听，其实是在静的环境都是很明显地听到的。但是比较有趣的呢，就是其实这个 AirActive 的配件内部和手机连接的部分贴住个机背的部分呢，其实都是塑胶，其实它就是 insulator 来的，就并不是一个热的 conductor。 到底可以几有效地将机身内部的热是透过这个 AirActive 的配件塑胶表面的配件是可以散走去呢？那就都几有趣。个人体验其实它对于保持机身表面冰冷是更加大作用，打机的时间大家的手心就没那么容易出汗的。但是对于整个系统以至到 CPU 以及 GPU 的温度分别真的不是太大，这个大家见到的数据 screencap 是我分别玩了半个钟 Clash Royale 之后的温度。好消息是用了 AirActive 配件之后温度是低了的，但是幅度就非常之微。个人觉得最大的优点都是刚才讲的，可以保持机身表面比较凉快一点，以及是将它的 3.5mm 耳机插口和它的充电口都是搬到去机身下侧 I mean 左侧，这样当大家打机的时间无论左手定右手都不会被任何的线段去 kick 到了。最后是 Aura Lighting， 就是这个 ROG logo 释发光 RGB 的 Lighting 的设定，很独特的 Lighting Synchronization， 可以将不同的 ROG Phone 几部是同一时间将它的颜色统一了去，大家 team up 去打 Mobile Legend 或者其他游戏组队的时间一看就知道你们同一队了。在街的话亦都可以设定它的灯光循环的颜色以及其他的效果，亦都可以大家设定是每当有讯息的时间就用这个着灯的方式去提示，那都挺型的。还有最后要补充是它的 X Mode， 可以用类似 HTC EdgeSense 的紧握的方式就开启或者是删，开了之后就可以有特定的 Lighting 效果，或者是针对刚才讲到一些 Game Profile 的开关等等的，可以一键就将效能最大化以及清了背景 RAM。 好了，那真的开着 Game 来玩一下了。首先讲回刚才讲的 Game Genie 功能先，
在 Navigation Bar 打機的時間就多了第四個按鍵，大家開了之後就開到 Game Genie 的功能，主要有 Lock Mode， 就可以防止大家按到導向鍵的時間回了出去主目錄，亦都可以有 No Alerts， 就在打機的時間不收任何的通知，不受任何干擾。跟住有 Real Time Info， 可以即時顯示翻處理器以及 RAM、電池等等的狀況，亦都甚至乎可以俾大家做到即時的 Live Channel 或者係 Screen Recording 等等嘅。除了針對一些重度玩家之外，亦都可以針對一些會做 Live Streaming 的用戶、YouTubers 等等，係可以用到呢部手機去做翻非常方便的 Channel。至於大家而家見到的咧，就係佢嘅 GamePad 手掣操作，可唔可以將手機打機體驗搖身一變變成 Twitch、PSP 等等嘅體驗呢？咁首先佢同樣都會將 USB 插口以及 3.5mm 耳機插口擺到機身嘅底側下方啦，咁就方便大家打機嘅時間唔會俾一啲電線去棘到。而至於喺兼容性上，其實喺好多嘅 Android 手機遊戲都已經針對呢個 GamePad， 都唔需要設定任何嘢就已經可以直接去玩到噶啦。例如有而家見到嘅 Asphalt 9，個人認為賽車遊戲對於 Android 手機本身係 Touch Control， 轉成用 GamePad 去 Control， 包括有 Steering 或者係做其他嘅一啲特效，或者係去開 Nitrous 等等咧，係更加方便同埋更加精準啊！如果大家有玩過 Asphalt 9，就會發現用 Touch Control 嘅話，咁可能大家用翻 Touch Drive 嘅功能，即係用佢自動嘅 Steering， 然之後咧就揀路嘅 Path 就會比較方便、比較可行嘅操作。但是当我用了 GamePad 的时间就发现，咦，真的好像 PSP 的操作一样，可以用 Joystick 的 Control 就控制它的 Steering 都可以，亦可以准确地去到我想去的位置的，那就跟我之前在 On-Screen 用 On-Screen Button 去操作这个转向是很大分别。对于赛车游戏，我是喜欢这个 GamePad 的操作。而至于针对一些 PVP 的 Game 或者 League of Legend 类似的 Game 的时间，原生并没有针对手掣操作去优化，咁呢個時間大家就可以去到 Game Genie 入面嘅 Key Mapping 功能，手動咁加入一啲 Mobile Skill 嘅按鍵，咁例如針對翻 X Y A B 掣就可以撳翻喺熒幕上面某啲位置嘅功能。簡單啲理解就係每當大家撳呢個掣嘅時間，就會好似大家手指 touch 咗個 screen 上面嘅按鍵咁。再配合翻 Joystick 嘅 Control 都可以有好精準嘅操作，以及就係唔會用手指擋住大家視野啦，可以更加清晰、更加廣闊咁睇到對方敵人嘅位置。但是都坦白讲，都真的需要一些时间适应。而至于针对 Free Fire 或者 PUBG 等等的射击游戏，这类游戏的操作是比较多层次和比较复杂的。暂时我见到 Free Fire 就有一些细节的部分，例如揸车或者上车落车，或者换装等等的二重、三重、三层的指令，就未必可以用到手掣操作。而每次当我 touch 咗个 screen 的时间，它都有几秒时间，一两秒，那就用不到手掣操作，停了在这里。由于这些二层、三层指令的位置就不是长期出现在那个位置，这些按键本身都是有其他的作用的，那就不可以用我刚才的 Key Mapping 功能，就去独立地为这些二层、三层的指令去设定回针对指定的按键去做到功能，变成就需要依赖游戏开发商是针对这些二层、三层指令更加好的优化，给大家选择地设定它的 Trigger 的方法了。目前来讲是有都几大的进步空间的。所以整体暂时我就觉得针对赛车游戏、踢足球啊，或者是一些 Mobile Legend、League of Legends 等等的游戏，这种类别的提升的体验是最大。枪击游戏都非常好玩的，用手掣真的有 PSP 的感觉。但是呢，如果大家玩一些比较操作复杂、指令是比较多的游戏，那优化就都还是有待进步啦。同埋回归基本部 Android 手机的平台，玩来玩去都是那几只 game 的，大家都数得出。缺乏 PlayStation 或者 Nintendo 等等背后强大的游戏平台的兼容，一些游戏大作都是缺乏。 Gaming Phone 的生存空间，个人是觉得很取决于 Android 平台的游戏多样性未来的进步有多大。最后还要跟大家补充一个用了部机一段时间之后发现的兼容问题，包括 Faint Glory 甚至乎 Need for Speed 等等的非常普及的游戏都玩不到，希望是我这部开发人员版本的问题啦。但是如果大家零售版本都有相关兼容性问题，就绝对要正视啦。 I mean Asus 整体有超频版的 Snapdragon 845处理器， 90Hz 的荧幕， 8GB RAM， 亦都有 X Mode 可以给大家针对个别游戏将处理器的效能最大化，
无论是系统操作以至到打大型 3D 游戏都是非常之流畅的体验，咁呢点大家就不需要质疑了。咁反而系到底 GamingPhone 嘅生存空间有几大呢？咁就视乎真系未来 Android 手机游戏会唔会变到更加多样性。好啦，咁有非常之强悍嘅效能同埋顺畅嘅打机体验，佢嘅荧幕就都非常重要。咁呢块其实系 1080p 嘅荧幕 ，Full HD Plus 嘅解像度，但系就 AMOLED 嘅荧幕啦，以及支援 HDR 嘅显示。颜色是非常之鲜艳通透，以及有全黑的黑色、广阔的可视角度等等，都是 AMOLED 荧幕的特性。而这块荧幕亦都支援超广色域，去到 108.6% 的 DCI-P3， 肉眼看来是非常之 sharp 的，甚至乎个人觉得是有一些 oversaturated。大家就可以去 Screen Color Mode 入面揀 White Color Gamut DCI-P3 或者是 Standard， 个人就比较 prefer 用 Customized， 那就用广色域的 Profile。但是就将 saturation 系拉低少少，整体嚟讲佢就系有 AMOLED 荧幕特性优势嘅荧幕，再加上有 90Hz， 以 AMOLED 荧幕嘅手机嚟讲都系第一次。双喇叭嘅效果都比想象中有更加出色嘅表现，主要就系佢好大声啦，以及佢嘅层次都系分明，大家可以听听。另外亦都支援 Outdoor Mode， 之前的 ASUS 手机都有，咁就会将高音系拉到更加明显，在户外的时间就比大家更加清晰咁听到可能一些咬字啊，睇影片的时间啦，或者系枪击嘅声咧就更加明显啦。打机的话，同时间都有 3.5mm 耳机插口以及 Aptx 的高清蓝牙传送 Codec。多媒体影音体验作为一部打机手机，娱乐导向为主的手机旗舰手机，咁当然佢嘅多媒体应用体验都唔会差啦。跟住就都好简单咁同大家睇睇相机部分，咁作为 gaming phone， 大家就未必用佢嚟影好多相噶啦。咁但系佢亦都配备有双镜头嘅配置，主镜头系1600像素 f1.8 光圈，支援光学防守阵，以及有 super resolution 同 low light 功能，之前 ASUS 手机都评测过嘅功能啦，以及有1200像素嘅副镜头 f2.0 光圈同120度嘅广角效果。出嚟嘅成像效果主要就系颜色系非常之通透同鲜艳嘅效果。咁但係即使係光源充足嘅時間，亦都可以見到有比較明顯嘅鋭利化同油畫化嘅效果。動態範圍亦都唔係見過最優勝嘅表現啦，咁但係都有好合理嘅水準。至少喺而家光柱同暗柱部分嘅接合位置都並冇出現虛化問題。咁其實當日都其實係灰蒙蒙一片，比較大霧嘅，咁層次唔係太分明。不过同 iPhone XS 嘅 Smart HDR 去对比，分别都系有嘅。咁主要就系云层唔会咁通透啦，喺 ASUS 嘅手机上面。但系整体由光源充足嘅日拍，以至去到光源复杂嘅室内场景，甚至乎去到夜拍，都有可以满足嘅水平，满意嘅水平。尤其系颜色非常之鲜艳同通透，曝光亦都平均。不过对于极级嘅高动态范围场景嘅控制，以及系细节保留度、锐利化等等咧，咁佢同顶尖旗舰手机都系有明显见到嘅分别。至于接住落嚟有一系列用主镜头以及广角镜影嘅前后对比图，广阔嘅视野系的确可以摆到更加多嘅景物入去啦，咁同埋有一啲独特嘅构图都可以做到。不过边缘虚化以及系成像出嚟嘅效果同主镜头嘅分别控制就做得冇 Mate 20 Pro 咁好啦。最后拍片有四轴光学防守阵，在一路行一路影的时间都有相对稳定效果，但是大家就都见到有些 Jello Effect。好处是这个稳定效果是支援 4K 录影的时间去用，而定点拍摄的话就非常之神级稳定了。整体它的相机并未有惊人的表现，但是论2017的旗舰手机级数它都是有的。最后同大家看埋电池续航力测试方面，4000mAh 的电池驱动超频版的 Snapdragon 845处理器，还有 90Hz 的荧幕添。但是今天的电池续航力测试就模拟大家一般的时间使用，所以就用 60Hz 的荧幕去做测试。
亦都冇开到效能模式嘅。咁 assume 大家有更加充足嘅电源、流动充啊等等嘅时间咧，先至会用翻90Hz 去打机，以及用翻效能模式啦。继续按照统一电池续航力测试，用一半荧幕亮度播一个钟 YouTube， 一个钟 Facebook， 最后玩一个钟 Clash Royale， 加埋三个钟嘅多媒体应用，一共就用咗 46% 嘅电池。即使未开效能模式以及 60Hz 嘅荧幕，就已经系比较一般嘅表现。咁所以大家如果系打机嘅话，咁就用翻充足嘅电源就比较稳妥啦。总结非常之另类、型格同埋识着灯嘅 ROG logo， 好突出嘅设计。做工亦都系一流嘅水准啦，咁而至于效能同操作嘅方面都系非常之满意。超频版嘅 Snapdragon 845处理器同 8GB RAM， 针对游戏而生嘅功能，包括有 Game Genie 同 Game Center 等等嘅功能都系非常之充足啦。亦都有显示效果理想嘅 90Hz 嘅 AMOLED 荧幕，同埋音效有层次同大声嘅双前置喇叭。相机就虽然未可以问鼎到而家当代旗舰手机顶尖嘅水平，但系都有满意嘅效果。比较有待进步的就是它的电池续航力方面，而有争议性的就是它用塑胶物料制造的 Aeroactive Cooling 风扇散热的配件，以及是 Gamepad 的操作。对于某些操作繁复多层指令的游戏，它就有待优化的进步。大家又觉得用 Android 平台的游戏专用手机可不可行呢？欢迎留言。咁个分享去到呢度，希望大家中意。中意嘅话，记得俾 like 同 subscribe 订阅 channel。即将有更加多嘅手机评测，以及系其他嘅比拼啊，同埋其他产品嘅测试嘅。下次再见。